爱你一天一天，想你一点一滴，终于爱你的心扑通扑通扑通的感应，穿上脸颊的红晕，是我爱上你最好的证明。爱我一天一天，想我一点一滴，终于爱我的心扑通扑通扑通的感应，当时光慢慢过去，用回忆收集每一个可爱的你。不知道该怎么形容那一刻。如果说社会是大海，人生是小舟，那么理想信念就是引吭。行行行行，上课就要有个上课的样子，你睡着了也得掩饰一下呀，这么明目张胆的是想对老师表示不满吗？不好意思老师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啊。没有理想信念的人生，就像失去了方向和动力的小船，他就一直魂不守舍，在生活的波浪中随处漂泊。不行不行，一定不能让庄博远知道我昨天救他的事。嗯，我昨天是怎么被救醒的？还没什么，就人工呼吸呗。人工呼吸？对啊。谁给我做的人工呼吸啊？哟，没事了。哎，难道是他？吓人！哎，这死一回脑子都变了，看美女这么直接。我不会是巨齿吧？嗯。哎，哎，杏儿，莫非是米杏儿救的我？发什么呆呢？他们三个谁救的我？他们三个？你有没有想过还有另外一种可能？什么？是我给你做的人工呼吸。滚！我跟你开玩笑呢。哎，米杏儿，你怎么了？大半夜的不睡觉。嗯。夏美人，我想问你个问题。那要是上课的事儿呢？就明天再说吧。要是八卦呢，倒是可以讲讲。我觉得算是八卦吧，你说二维码是不是对我下了什么咒？咒？是不是他对你下了爱情的魔咒啊？你说什么啊？你不会是说我？对，你就是喜欢上那条臭屁的红烧锦鲤了。一看你就没谈过恋爱，像你这种菜鸟，喜欢上庄伯乐这么难接受吗？我明天问问小李子，我看他怎么说。晚安。晚安。正位情侣，恋爱上升，真的是他吗？难道就是他？嗨，我们来了。糟糕，为什么看到他心跳加快了？糟糕，怎么今天他看起来这么可爱？你说。要怎么才能确定一个人是不是喜欢另外一个人？我没有，我没有喜欢他。谁说的？我不喜欢。我说夏蔚然。What？ 啊？我今天看到夏蔚然在跟一个学长约会。谁？叫什么？姓名、电话、地址、八字。啊？你在调查户口吗？他今天会遇到渣男的，桃花运很差。啊，对对对。所以为了防止他被渣男第 N 次伤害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调查一下啊？你怎么那么关心夏蔚然？是不是有什么坏主意啊？我一个帅哥能有什么坏心思啊？我就是作为朋友，那总是要关心一下，对不对？这么胖，这么胖，我们就这样暗中观察，然后看他跟夏蕊是什么关系。不是，这么多人看着我们，就暗中观察。放心，早有准备。噔噔噔，隐身符。隐身？还需要配合我发明的隐身理论。这样啊。你先把它呢贴在身上，然后呢找准一个人，谁看哪你就看哪，你目光要坚定，要灼热，别露出那口子，不要看我，不要看我，不要看我，成功了！这不就是比谁更尴尬吗？天哪，二月呢，居然发现了法术背后的隐藏理论，还有理论？两个人对视，
最容易产生尴尬，越尴尬的那一方呢，就越想逃避，逃避之后呢，就会躲开。这个就是我的尴尬的身体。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，那你这张符也没什么用啊。这个是仪式感啊。你别骗自己了。你现在是在嘲笑我吗？我只是想要这种隐身而已。是，有时候就是希望这样隐身。你隐什么身啊，曲芝？别闹了。你很懂我吗？像你这种从小被赞美包围又不受欺负的人，永远不会懂得想要女神的感受。哎，别闹，别闹！我看见学长进学生会活动中心了，走，快跟我跟上。怎么这么多人啊？听说是学生会会长开的，专门带来解决烦恼的心理咨询师。那刚刚那人是谁呀？是学生会长白不凡吗？同学们，你们是第一次找会长咨询吧？嗯。把你们问题简单整理一下。谢谢。会长要提前准备。谢谢。哎，现在怎么办？你想知道夏悠然和他的关系，最好就是先打入第二内。填吧。填。学姐，我填好了。同学，数学系出门右转。我来。同学，宝贝和离这里不远哦。啊，学姐，见也不说话。你看这个，我想咨询的问题就是这个。好，跟我来吧。哎。什么都知道的人在这儿，非去问别人。好啊，那你回答我一个问题呗。说，如果有了恋人，朋友会伤心，朋友跟恋人，你会选哪一个？当然选朋友啊。就想听这个吧，玩同情让我书读一门都没有，我选恋人。装不了，我告诉你，还有43天，20岁之前你再找不到女朋友，我会亲自把女装穿到你身上。紧张什么呀？怕输啊？学妹，别紧张，把你的问题都说一下。学长，请问你跟夏微然是什么关系？啊？不是八卦啊，我就是好奇一下朋友的感情生活。学长，最近有个奇怪的家伙总是在纠缠我，要怎么才能委婉地告诉对方，我们之间是不可能有结果的。原来就是你。学妹，是这样的，我和夏微然同学呢，什么关系都没有，只不过是说过几句话而已。真的吗？嗯。这么紧张，果然是喜欢夏微然没错了，不能让他越陷越深。学妹，你看今天的夕阳美不美？今天还没有夕阳。想象，想象一下。想象。你心里呢，一直住着一个人。每当你想起这个人的时候，你都会脸红、心跳的。你会时常追问自己，是不是真的喜欢上他了？这个症状看来是病入膏肓。你怎么会知道？但是你没有必要确定自己是不是真的喜欢上他了。没有必要吗？是的。如果你真的喜欢上一个人，你的心会自然告诉你答案的。所以你要保持和平常一样跟他交往，就像是朋友一样。就像朋友一样。别急我，聊什么聊这么久？哎，你们在干嘛？没干嘛。聊什么聊这么久？二维码。和你相处很开心。牵手，我也很开心。那以后，我们继续做好朋友吧。喂！啊，朋友。
阳星慢慢的浮现，快落下的太阳打光在了你的脸，举着手眯着眼看着你笑很甜，月光很浅，小鸟都安眠，时间快偷走了拥有你的地平线，弹着吉他瑞咪咪嗦为你唱着歌，又想起记录着我们短暂的快乐。哦哦哦哦，我在唱着歌，你抱着我睡着了，天快亮的时刻，呼吸声也靠近了，不敢拉近的体温，爱还没有